In this video, we are gonna learn some useful Chinese phrases for Christmas. Let's dive in. Sheng dang kuai le. Merry Christmas. Sheng dang kuai le. Sheng dang kuai le.假期快乐 Happy holidays 假期快乐假期快乐平安夜平安夜 Christmas Eve平安夜圣诞前夕圣诞前夕 Christmas Eve 圣诞前夕你平安夜要和谁一起过你平安夜要和谁一起过？圣诞节，圣诞节 ，Christmas Day。你庆祝圣诞节吗？你庆祝圣诞节吗？圣诞树圣诞树 Christmas tree 圣诞树哇哦那棵圣诞树真漂亮哇哦那棵圣诞树真漂亮圣诞老人圣诞老人 Santa Claus 圣诞老人圣诞老人你见过圣诞老人吗你见过圣诞老人吗装饰装饰 Decorate 装饰我们周末一起装饰圣诞树吧我们周末一起装饰圣诞树吧圣诞袜圣诞袜 Christmas stockings 圣诞袜圣诞袜 Christmas stocking 我的女儿早早就把圣诞袜挂在壁炉上方了我的女儿早早就把圣诞袜挂在壁炉上方了圣诞花圈圣诞花圈 wreath 圣诞花圈圣诞花圈小爱把这个圣诞花圈挂在大门上小爱把这个圣诞花圈挂在大门上
拐杖糖，拐杖糖 ，candy cane， 拐杖糖，拐杖糖。爷爷奶奶很喜欢吃拐杖糖。爷爷奶奶很喜欢吃拐杖糖。雪橇，雪橇 ，sleigh， 雪橇，雪橇。你有坐过雪橇吗？你有坐过雪橇吗？圣诞礼物，圣诞礼物 ，Christmas gift。圣诞礼物，圣诞礼物，你最想要的圣诞礼物是什么？你最想要的圣诞礼物是什么？姜饼。姜饼 ，gingerbread， 姜饼，姜饼，你做过姜饼吗？你做过姜饼吗？圣诞歌，圣诞歌 ，Christmas song， 圣诞歌。圣诞歌，你最喜欢哪首圣诞歌？你最喜欢哪首圣诞歌？驯鹿，驯鹿 ，reindeer。驯鹿，你见过驯鹿吗？你见过驯鹿吗？雪人，雪人 ，snowman， 雪人，雪人，你今年堆过雪人吗？你今年堆过雪人吗？雪花，雪花 ，snowflake， 雪花，雪花，看那个雪花灯真漂亮。看那个雪花灯真漂亮。圣诞装饰灯，圣诞装饰灯 ，Christmas light。圣诞装饰灯，圣诞装饰灯，你的家里有圣诞装饰灯吗？你的家里有圣诞装饰灯吗？All right, there you have it. And if you want a summary of this lesson, you can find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圣诞快乐，我们下次见。